来是八点档的金童玉女，我们欢迎于小凡还有翁佳敏。欢迎两位。各位观众大家好。讲金童玉女的时候，于小凡露出无奈的神色。不好意思，因为现在已经两个孩子的妈了。所以你们真的在家还是会很亲密吗？会抱啊，会牵手什么的？偶尔抱抱是会了，对了，那是一定会。会逗对方开心吗？你的招式是什么？哎，我不知道啊，他问你就问对了。你是觉得他招式很烂吗？对呀，他之前没有小孩之前，婚前他很浪漫啊，但婚后有了小孩以后，他就突然间变得。很实际。谁先看谁对眼的？他是拍完《婉君》第二年跟我一起拍的，所以其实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他是谁。那个年纪我真的都在 disco pop 玩，谁知道谁会看八点档的戏啊？你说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我那时候谁看八点档？很少会有男性会跳舞啊。你想问你说你终于知道什么？你们再帮我多问一点，以后的话我就有。你不知道他那时候是泡夜店的吗？知道啊，我都以为他是那个纯情美少男，然后什么居家型的。那时候我们那时候也没什么夜店，我们那时候就是跳跳 disco 而已。哪里的？以前巴德路现在的 TVBS 那个地方已经叫什么 Roxy Two 啊什么的 Roxy Four 啊，对不对？你是混内挂的，我几乎都没去过哎。所以重点是你婚前是一个爱流连夜店的人哦。也不是，那你去跳舞，朋友聚在一起总是会跑一跑这种地方。可是以你的条件，你去跳舞什么一定就是艳遇不断啊。认识很多人啦，不算艳遇了。你自己抿着良心啦，那时候已经认识他之后，你又还没有在鬼混。我就知道上节目我就觉得很紧张，好像上法庭。所以你有鬼混对不对？有，是啊，我都不记得了。有啊，起码你有跟我啊。哦，对，跟他，跟你不算，对他不算。我没有太在意家人的看法，所以现在才会吃苦。现在都吃。对呀、啊，现在他就完全一点都不浪漫，然后。其实他应该是想说，他那时候比较。他的个性就这样，认定了就认定了、oh. 所以我们两个之间的这个感情才会走这么长一段。他当时有故意要瞒着大家吗？交往的开始没有，一开始就没有瞒、啊，不大敢让人家知道啦。后来我们两个长得不一样，当然是希望不要让记者知道，心理上还是迟早要知道，可是能拖多久就拖多久嘛。那个时候感觉从1991年交往拖了多久才被发现？一个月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说没有啊，这样没有立刻被发现呢、啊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就是已经是回来都让媒体知道了，所以要分手也不好意思，是不是？我觉得这也是个压力，你知道，做模范生啊，那顶帽子一直戴着。你们像你们就一直说，很多人说我们是模范夫妻啦，银色夫妻很好，多恩爱。那个帽子一直戴，一直戴。就你想打他也不好意思啊，因为已经是模范老公了，就哎呀，就形象嘛，包袱背得很重，就很难嘛，就做好人就一直做下去。你在剧组都已经睡同一个房间了吗？那时候没有啦，两个房间。有一人给我们一间房间了，可是晚上我也可能会溜过去，就是。所以一定是怎么样之后，你就觉得说也该是定下来了吧，对不对？总是要点责任感嘛，不能这样就甩掉，对不对？这样导演第二天不会生气吗？说你们休息的时候不好好休息，然后拍戏。精神很好，谈恋爱精神好得不得了，每天不睡觉眼睛还很亮的。对呀、啊，夜不睡觉。李宝凡，剧组那时候会不会管你们说不准进别人的房间去这种事？会啊，有啊会吗？有，那时候制作人裘瑶姐那时候有说，你们两个人不能太这样子公开，不要太那个，不要太明目张胆。结果他还是溜进房间来。我忘记了，所以他溜进去的时候，你没有开门，我怎么进得去嘛？不是嘛？啊，主持人问你就忘记了，故意拿胶带弄脏你。哎，所以那个情况啊，是你猛按门铃，还是说你按了一下就立刻开门说穿薄纱？按什么？按什么铃？拍戏的时候讲好，哎，我让我入去，门好，你来，我门不会锁啊。连铃都不用按。按什么铃？搞不好就没有了。我只是说。还好我真的嫁给你，要不然我不可能嫁给别人了。这样嫁不起来。我的意思说，一般来讲情况是不是都这样？谁晚上还去按铃，然后叮咚那边开门是你？你明明要求了好几次，好不好？有吗？他有试图要闯进你房间，都被你拒绝，是不是？当然啊，我还是有一点矜持啊，因为我那时候我父母跟我说不行啊，这个人太花了，我还是要考验一下。应该就是上了一个门链，然后打开了三次吧，是谁？同一个晚上，
每次隔三十秒。结果他最后动用到什么台词，你才想说好吧，我让他进来，我爱你之类的。就只要讲我爱你，你就信了。对啊，我那时候就是只是甜言蜜语，我就 OK。因为在那里实在太无聊了，天时地利人和。所以王家明在房门外说我爱你，他赶快把房门打开。天哪，你们两位主持人实在太犀利了，你这样子我们不知道怎么。所以那时候得到那个于小凡之后，你心里有没有一直很得意，想说不食人间烟火的仙女现在也是我的人了？后来有这种感觉了，刚开始我更不知道啊。你讲的这件事害我脑子里都出现画面，就是裸上身在抽烟。那个方向去推。他有跟我讲一句话，我到现在我终于应验了。他说：“拖你这个十年，看你还会怎么样，还会怎么转，你知道吗？”那笑话，对呀，我现在终于印证了。开玩笑，我说你有多红，我就拖你个十年，我看你红到哪里去。你太计较，你不要太嚣张。你老公讲拖你个十年，我看你红到哪里去。尤其是生完第二胎，我老公，我老公你生五个小孩，我看你红到哪里。真的吗？他讲过这句话。可是他语气不是这样，他会跟我讲说 ：“baby， 你现在这一切都不是重要的，重点还是家人，是我是小孩。”他说叫我不要沉迷于现在，好像是怎么样，很明星什么的。对对对，刚开始是不能有，因为工作嘛。后来就想说啊，随顺其自然，结果一直都没有。那没有那个时候我也急啦，因为我那时候已经高龄产妇了。那我就想说，那要不要去做人工的？就在那个时候，然后刚好去上海拍戏，然后他来看我，就不小心了。妈咪，你是谁？等于就是那次一拍戏啊。所以拍戏的时候去看他，就只是为了这样子，是吧？因为当时没有，你去探班，嘉明哥不用工作啊，你就纯粹是去就探班。因为他在上海拍戏，我们不是要用探班这两个字，你就是纯粹找他去，你知道？去破走。拍戏已经很累了，然后你去探班还这样麻烦人家。那时候也是什么招都用啊。你是说什么什么招都用了？对啊，就是比如说抬脚啊，还是什么之类的都要用。没有，你讲的是事后抬脚，而不是在过程中吧？对，你不要套我。那其实我去上海也不光是这样的啦，只是说去了，就此行不是只为抬脚这件事，有尽量的在，我有曾经努力，而且那入境卡还写，入境卡，你知道海关问说来上海做什么，太害羞，你知道。